中华家父中心妇幼委员会前主委，也是前中华馆长戴碧媛，因为烦恼经济贫困的家父儿，三千未少，连续五年捐款买羽绒外套送给家父儿，到即马已经捐出1000万领羽绒外套。前馆长戴碧媛亲自将保暖的外套穿伫咧家父儿身上。啊，喜不喜欢？啊，再过几天就是啊农历的新年啊。那我们每年呢，在这个岁末年终的时候啊，我们跟彰化县啊帅宇公司啊来合作啊，我们来捐赠啊我们彰化县产制的又漂亮又舒服又保暖的羽绒衣啊给我们的小朋友。捐赠的厂商啊来根据小朋友的体型需求形式啊，由小朋友来挑选的啊，让我们小朋友呢都很喜欢啊，都可以啊穿新衣过好年啊，我很高兴，也很感谢啊，我们彰化县的优良厂商帅宇公司啊，还有大家啊，今天来共襄盛举。中华家父中心妇幼委员会主委廖惠珠表示，看到囡仔穿外套的表情，让人的心情拢好起来。正花的手有余香，那这衣服的更温暖，对不对？好，所以呢，我们再一次呢，感谢我们卓前县长卓叔叔，好吗？谢谢，也希望呢，这个活动呢，带动各界善心人士能够来更关心我们的家扶中心的受扶助的家庭，他们生活上的需要，还有心灵上的健全，还有才艺上的发展，让他们多元化的在家扶中心学习，能够将来长大，对社会更有一份的一个贡献的一个心力，让他们能够顺利的成长。我们谢谢卓前县长哈，每年冬天都会想到我们的孩子，他同时也是我们家扶的前主委，所以说他从那个立委开始的时候就一直在加入家扶的一个工作，那去年已经加入我们家扶扶幼推动扶幼工作已经20年了哈，今年迈入第21年，那我们希望说借着这个寒冬送暖衣的这个活动，然后一直延续下去，我们孩子这边能够有一个温暖的冬天，也能够过好年。年尾到了，寒冬冷气团一波一波来到，但是家父哩今年因为这258件羽绒衣，无够惊寒，好这个寒冬充满着温暖的气氛。新中华新闻李炳宏特别采访报道。